说一周情报貌似又来了，这次大家争议的点还挺多的，大家先感受一下日文版。对于你们只会呀灭蝶一库的人来说，没有大神翻译，岂不是要骂娘了？关于这次情报，我们稍微总结一下吧。一、关于路飞强行把鬼扯不对鬼彻2代拿走，很多海迷们说路飞又不用刀拿走，估计是要给索隆换刀的，因为他用的是鬼彻3代，而对于这把刀还是有一定来历的。传闻中的不祥之刀，1代法力不如1代，据说1代的主人拥有者都是死于非命的，索隆命硬，勉强可以使用2代吧。不过怎么说，这次路飞拿走的有点牵强，如果后面不给出一个合理解释，重给索隆送装备的话，会引起不少骚动。另外一种说法就是在和之国和服不配武士刀是不合理的，以路飞这种1根筋的脑袋，还别说这个可能性非常大。2、路飞大哥艾斯早前答应过小玉，等他成为强大妖媚的女忍者的时候，就带他出海。如今路飞带回来的却是艾斯去世的消息，这个海飞时代一个男人的承诺非常重要。这一次的和之国篇，如果小玉有所突破，会不会就被路飞带上船，成为第11人呢？3、占卜师霍金斯又被玩坏了。我有一个计划，可以扳倒其中一个4皇，然后说我们结婚吧，呸，我们结盟吧。这家伙虽然目前看不出来太多硬实力，但是这一手占卜可以说有点尾田的意志。这一次的相遇，他肯定算过到底要怎么处理和路飞他们的关系，从而做出最好的方案。